在这个视频中，我要做几道关于直线图像的应用题。有个健身房给新会员的规定是这样的：顾客注册要交纳200美元注册费，然后月费是39美元，这是注册费。这种会员身份。年末需要交纳多少费用？我们列出一个表示交纳费用的等式。P 表示一个会员，总共要交纳的费用。不管去了健身房多少个月，只要开始就要付200美元注册费。我写成，我们假设单位是美元，这是200美元，每个月要交纳39美元。所以，我们用在那里的月数乘以39。注意，如果我在那里一个月，就要用一乘以39美元。我们已经付了200美元的注册费，所以就是239美元。如果去了2个月，就要付200美元注册，然后再付39乘以2，是多少？是78，所以应该是278美元。用线性方程把这些连在一起。然后画图，我把关系画出来。记住，直线的方程可以是 y 等于 mx 加 b，这是其中一种形式。为了把直线写成这样，或者把方程写成这样，只要重新排列39和200，所以 p 等于39m 加200。斜率和 y 轴截距是多少呢？你们或许有点糊涂，然后说这里应该有 y 和 m，但是现在只要记住这是自变量。这是因变量，这是自变量，多少个月？取一个月数，然后我会告诉你们作为会员总共要交纳多少费用。同样的，这就相当于 x，这相当于 y，只要相互对应，这个就是。我们可以把这叫做纵轴截距，或者说是 P 截距，或者叫它 Y 截距，但实际上它是与 P 轴相交，而不是 Y 轴。这是斜率，我把这个函数画出来。我不用画得很精确，只要手绘一下，让你们看出来意思就可以了。只要画的第一象限，因为不会有负的，健身房也不会给我们钱。所以一开始我们就要交纳200美元。零月200美元，然后每个月要另外花费39美元，这个斜率是39，我们设这是一月，单位是月，这个轴代表价格，P 轴，所以这项是 P 轴截距或 Y 截距。一个月之后，我们要付多少钱？斜率是39，所以每过了一个月就要付39美元。所以这将是在这里，这将是239。如果再过一个月，就是278。这对一个坐标轴来说很怪，但是我希望你们能明白。所以每个月花费钱的图像看起来应该是这样的。题目问：一个会员到年底要花费多少钱？12个月，2、3，直到12个月，应该在这里，图像应该在外面的某个地方。但是我们可以用算术方法算出来，也在年末，m 应该等于12。当 m 是12，这个会员要花多少钱呢？花费应该是200美元注册费，加上39乘以月数乘以12。39乘12是多少？2乘9，18。2乘3等于6，6加1，70。这里有个0，1乘以9等于9，1乘以3，这要略去，1乘以3等于3，这里是8。7加9等于16，1加3等于4。所以交纳的费用是200加39乘以12，等于468美元。所以在年末总共交纳了668美元。
如果直到12月，要在直线上画出668，只要继续画下去。再做一题，鲍比和佩特拉经营一个柠檬水小店，每杯柠檬汁要0.45美元。为了收支平衡，他们要赚25美元。为了收支平衡，他们要卖多少杯柠檬汁？我们设 y 和 x。y 等于他们赚的钱。他们赚的钱。设 x 他们卖出柠檬汁的杯数。y 是 x 的什么函数？y 等于每卖出一杯就能赚0.45美元，所以 y 等于0.45美元。没有什么最小花费要交纳，题目也没有说。他们开这个店有什么最小花费？为了收支平衡，他们要卖多少杯柠檬汁？他们要赚25美元。为了收支平衡，他们必须赚25美元。那么他们要卖多少？y 需要等于25美元。他们要卖多少？你们只要列出方程，0.45x 要等于25。两边除以0.45。左边就只剩下了 x 等于25除以0.45是多少？就等于他们要卖出55.55杯，或者取整56杯。所以55.55杯，但是不能卖半杯。我们假设不能卖半杯。所以答案必须是卖出56杯，因为我们假设不能卖出半杯，所以为了收支平衡，他们要卖56杯。把图画出来，同样的，只在第一象限，因为所有数都是正的，每杯赚0.45美元。我们设他们卖了，这是杯数 x，这是他们赚的钱，间隔是五、五、十、十五、二十、二十五。实际上，为了达到我们说的这个点，间隔应该大一点，间隔是十、十、二十、三十、四十、五十、60，这就是杯数。当卖了0杯，就赚了0美元，这是 y 截距，y 等于零。当卖了10杯，就赚了4.5美元，这是4.5，这是九。实际上，我这样做。让间隔是九，这是九，18、27、36。当卖了10杯，就赚了4.5美元。十乘以0.45在这里，卖了20杯就赚了9美元，一直继续。40杯就赚了18美元，你们能看出斜率，每移动十就向上移动4.5。图像看起来是这样的，应该是一条直线。如果想要收支平衡，就要赚25美元，大概在这里。25美元大概在这里。我把直线画得好一点。直线看起来是这样的，如果收支平衡要赚25美元，应该在这里。你们能看出来，大概要卖56杯。显然我画的不是很精确，
但是希望你们能理解意思。